长途街市耐力考验，最后五十米英雄脱颖而出，赢出呢场爆会杯。时时精彩抛离个零身位，川河川区上紧嚟，香港金杯嘅得主，时时精彩啊！欢乐之歌，创造历史时刻，香港杯，欢乐之光赢埋啊！霸记之星已经脱颖而出，遮打杯越赢越转噶啦，霸记之星赢啊！国际一级赛渣打冠军暨遮打杯，5月26日沙田马场。